昨天是8月8号父亲节，其实你知道吗？职棒圈中有好几位球员都已经有过父亲节的资格了。今天棒球周报就应景的要为大家介绍两位风格截然不同的父亲。大家好，我是杨森，等一下进去可以看到我最可爱的儿子杨浩，走进去。杨浩，杨浩，这我儿子，我儿子杨浩，白木的儿子。嗨，哪有人说自己儿子北霸的？这种事相信只有杨森才干得出来。上周跑活猛烈的杨森，一向给人天真浪漫的感觉，很难想象他已经是一个小孩的爸爸了。今天我向你们介绍一下这个我弟弟，他叫杨浩，没有啦，开玩笑，我儿子杨浩。对，杨浩不要玩，不要玩。跟大家说 hello， 嗨。其实杨森对待小杨浩，的确是像哥哥比像爸爸多一点，而有小孩子这件事对杨森来说，可是又累又好玩。比较累而已了。其实总是觉得还好呢，只是说有的小孩打球回来本来就很累，然后要跟他玩什么，要捡他丢的垃圾的，对啊，比较累，因为睡觉的时候很烦。开心的是有啊，他有时候像有时候会摆一些很白痴的动作啊，很白痴的表情啊，对啊，这比较好笑。有时候跑步撞那个什么墙壁啊，就开始在那边哭啊，对，蛮好玩的啦。对，儿子弄点桃，老爸还觉得很有趣，真不愧是杨森。只不过这一大一小两个小孩老是把家里闹半天，其中的甘苦养生引爆想清楚，所以我就受不了他们两个，对不对？杨浩，你一不乖，老爸也不乖，你两个人都不乖啊，每天欺负我是不是？就有时候讲不听的，他们两个，我叫杨生叫弟弟说不要动什么东西，他都不管他，就他们拿他们两个一起玩啊，我就不喜欢这样子。像今天我在等你们啊，我在洗澡，我说我都整理好了，他就在那边不知道在干嘛，然后弟弟就把全部的东西都乱丢，很白目啊，他们两个都是白目。搞了半天，原来杨浩的北霸是遗传到杨森哦。但大家可也别太小看这位杨太太，还没嫁给杨森前，她可是足球国手哦。因此，小杨浩将来要往棒球界还是足球界发展，也成了夫妻两人争论的话题。他要看他自己啊，他妈妈一直说要给他踢足球，对啊。他一直比较打棒球。啊，可是他，我们有买一个什么？那个好像是谁送的，忘记了，有手套跟球啊。他不会呢，他要准备来踢足球，他会踢呢。对啊，他打球一下嘛，赚的比较多啊。没有呢，我是接着说，看他呢，看他的意见呢。对啊，看他喜欢什么啊。对啊，如果他要定保姆也没办法。杨森爸爸立马卖担心，相信小杨浩一定遗传到父母的运动天分，将来也会是个出色的运动员，就算不打球他也可以去玩摔跤啊。不相信你看掰着脚架子追过他，来有时候有时候你抱他啊，哥好了，你看他是忍住，然后这是一段很好的父亲节。小爸爸杨森的父亲节的确特别，至于今天要介绍的另外一位爸比可就成熟稳重多了。今年打击火力全开的陈怀山也有一个宝贝儿子，仔细看看哦，真的两个就行了呢。我叫陈伯哲。你爸爸是谁？陈怀山。在哪里？在这里。他叫陈伯成，然后今年暑假过后就二年级了，然后7岁啊，对不对？然后有两个女朋友，
恋人啊、哦？没有啊，哦，最爱下棋跟打棒球，还有其他自己说，还有喜欢什么东西？对，听他还喜欢干嘛？喜欢跳在爸爸的身上。由于职棒球员长期在外奔波，难得见到爸爸的陈柏成，一看到陈怀山就黏着他下棋打棒球。为了自己的事业，陈怀山牺牲了很多与家人相处的时间。就像以前他小的时候啦，他小的时候就你会觉得三五年过后，哎，小朋友突然那么大了，你会觉得他在他的生命当中有一段的过程是你没有办法陪他的。那比较遗憾的是这一点啊。然后要怎么讲呢？因为如果不这样执着下去打球的话，可能做其他的工作的话，我自己本身也不会那么开心呐、啊。那就是因为这样子，我的太太也是就是很鼓励我继续从事自己兴趣的工作嘛。因为从春训开始的话哦，其实在生活上有做了调整呐、啊。就以往的话就是打球，就是睡觉起来就打球了，然后。现在的话就觉得好像可以做得更多啦，就是每天早上我早一点起床，然后早一点做准备，把所有的事情都准备好了之后，然后我到球场上应该就不会有问题了。结果这样子一整个球季下来到现在都还有算蛮不错的表现这样子。由于家人的全力支持，侠客的努力在今年开花结果。至于小侠客未来是不是也有可能走向棒球这条路呢？其实我觉得哦，你说不希望也是假的啦，因为你本身就是从事这个行业，但是因为我们从事这个行业，然后就觉得在国内打职棒的话，应该它的稳定性还没有那么好。然后而且其实我觉得打棒球最重要就是身材啦，因为它会不会长高长大是未知数嘛，就是身材好不好是未知数。然后可以做的就是先把他的学业的基础打好啊，然后把他的兴趣培养出来，那比较重要。你要当投手还当医生？不知道，我是希望他当医生的，因为以后看病的话，要不要跟爸爸收钱？不用。不用啊？那还有谁不用收钱？不知道，有些啊。陈志远跟彭正明他们要不要收钱？不知道。他们要收多一点，他们赚的比较多。他收一千万呢？收一千万。你要不要学一下太重了他们有个是谁嘞？跟总统一样外号叫什么？阿扁啊。还有另外一个嘞，胖胖矮矮那个啊。谁？脚又痛风那个啊。林明介的。不对啊，林明介没有头发。那是谁？不会啊，林明介都翻什么东西给你看？翻那个杂志里面有什么？啊？比基尼对不对？林明宪，你哪有你较歹呀？在不在？哦呦，车上的球都不捡了，还跑来捡他的球。我看了我们的那个 skate 球之后，才知道附近捷运还是要练球啦。然后，因为也没有办法，因为球队有战绩上的需要，然后需要就是球员做调整。然后反正我们当职业球员，像我们教练讲的是宿命啊。然后有一些平常人认为是理所当然应该要做的事情，我们可能都做不到。然后希望家人能够体谅这样子。爸爸，父亲节快乐！要听节不？好啊。来，